我们再给各位看一下，就是我们在研习这边呢，还有帮各位准备一个白板。各位，平常你上课的时候，前面白板你敢不敢乱写？不敢嘛，哈，连站起来举手发言都很懒了，不是？因为都懒得理老师。拍摄，我帮你准备白板，你可以畅所欲言，好吗？请你点进来，而且是大家的白板，你可以看到别人的。好，我们希望给各位不一样的体验。那你进到这边来之后呢，你有管理权限哦，不是管理权限，就是你可以写啦。好，哦，你看右上角有没有发现有乌鸦进来了？哇，这个同学你的代号实在太好了，有没有？还有蟒蛇，还有什么独角鲸？啊，你很快啊哈，每个人进来他都会有个昵称，好，都有昵称，啊，反正不知道是谁嘛，你就不要客气。那这个白板互动白板怎么用？来，最简单的，你就像 Office 一样，我这样放大，有看到吗？好，这样画面应该都有嘛，哈，可以吧？如果有问题要跟我讲一下哦，因为现在你们最大哦，主控权在你哦，是老师要求你拜托拜托，把我画面放在中间哦，哈哈哈哈，哦。领导 Mark 老师拜托过哈，来，你可以用这个是最简单。你看，已经有同学来玩了，有没有？你看，星星也来了，哇！你就看到旁边哦，这些星星。啊，如果你看到人家在写的，你就写旁边。如果你坚持那个位置一定是你的，请你把它移到旁边，这样可以吗？这是最简单的，好，就是用文字工具。那如果你觉得哎，文字工具打字还好，那我可不可以有别的？可以，来，你看上面这里。你用形状当然我也不反对了哈，那上面这里也有什么？有没有涂鸦的？你也可以用涂鸦的，因为有些人比较会画，不想讲话，但是手会画，这你也可以用这一种，好，也可以用这种。那另外呢，如果你有问题，那你想说啊，我的是图片怎么办？你可以来这里，你看哈，我们来这边，你如果是网络上的图片，你就把它复制，直接贴进来就好了。比如说，哎。你到老师的部落格好了哈，我把它缩小一点，来，你到我的部落格，哎，不好意思，老师有买关键字啊哈，所以如果你觉得你打，反正你也不知道我的部落格的网址在哪里吧，你就用这样子，我的关键字在这里，这样有看到我有买广告了吗？啊。你就不要点这里嘛，你点这里我要付钱，你就点下面可以吗？开玩笑，随便你啦，你要点就点哈，反正我付费嘛。来，你就从这边点过来。事实上，我们在 OneNote 的右手边，老师也有准备这里，有没有？你也可以从这里点哈。就你连这四个字都懒得打的，你就直接从 OneNote 下面连过去。那假设像我早上有发布这一篇部落格啊，你要这张图片，你就按右键把它复制一下，剪贴嘛，拿过来直接贴上就好啦。Ctrl 加 V 贴上就好了，这样有没有过来了？所以如果你有任何问题，麻烦你就直接在这边，因为现在你最大，这个白板随时留着，好，随时留着啊！你有什么问题，你看我的功夫，人就搞威武，晴天娃娃嘛，马上就来了。OK，好，所以如果你有任何问题，麻烦你就在白板上留言，我会随时关注一下这里。这样有没有问题？可以哈。那这个呢，是我们也是我们课程一部分比较特别的地方，你们以前都没玩过的嘛哈。